他对老公的这个忍受度的提拔值降得非常低，然后随时随地就是老公打个喷嚏都可以引爆炸弹这样。万里那样一吼吼到他妈那个淡水那边都在震动。他有可能对你有什么不满？很多，讲不完，30个都可能。我是臭皮子，我是赖正凯，我是二宝爸。我们要来聊聊这个议题，就是有时候夫妻之间明明就好好的，但只要讲到一个问题，可能就会瞬间爆炸。那要怎么样让夫妻间的沟通比较顺畅？我们这一次找来的是心理师林翠芬林老师。Hello， 大家好，我是有15年谘商经验的谘商心理师。最近跟橘世代有一个合作，推出了翻转黑洞关系，然后心理的必修课，希望对各位爸爸妈妈都有帮助。我先讲个故事给你听好了。有一对夫妻哦，他们其实在婚前呢是很恩爱的，平时都有说有笑，看电影，出去约会，然后每年都会有出国啊这样的。婚后也很好，这一切都非常好，直到生了小孩。哇，发生什么事了？他一小孩生了之后呢，这个老婆瞬间性情大变，但不是说对小孩不好，他对小孩极度爱的教育，但是他对老公的这个忍受度的疲乏值降得非常低，然后随时随地就是老公打一个喷嚏都可以引爆炸弹。就是连呼吸都是一种错，然后这就很奇怪啊。然后他们彼此之间就因为大小事情不断，其中最严重的就是小孩的教育关系，就是爸爸比较偏向于有一点点军事，比较硬派，但也不全然啊。那妈妈是真的比较偏很爱的教育，就是一切都是以小孩为主来沟通。那像说有一次他们就是去海边玩，说他们在海边搭帐篷，然后干嘛？其实是很麻烦的。然后那天状况很多，什么推车轮子卡住，帐篷的骨架整个拉不直，风又把这个沙子全部吹到那帐篷里面。哇！然后爸爸就已经其实已经有点炸裂了，然后妈妈又一直站在小孩那边，小孩又一直哭闹不停。然后最后爸爸在海边就受不了了，大吼，在万里那样一吼吼到他妈那个淡水那边都在震动。然后回程的路上呢，又塞车，然后小孩又哭，因为沙子都在身上刺刺的，又在爆炸。所以他们就是变得说，这对夫妻每一次只要聊到教育小孩或者是什么样的东西，妈妈就很容易瞬间武装起来。即便爸爸他就是用很客气的态度，彼此在一个很 peace 的环境下，可能就放着音乐什么聊天，但只要一讲到教育，妈妈就瞬间变脸。所以我想说，有没有办法在解决就是夫妻间谈到一个话题，也可能不是教育，也有可能是例如讲到婆媳，有可能讲到钱，他们就会瞬间有没有办法在这个环节的沟通上面变得更顺畅？老师，我跟你说，这个故事呢，就是我跟我老婆，对，这是真实故事。那这样子有解吗？有解，有解。以前你第一次跟他谈的时候，他会这么样的武装吗？还是说他是越来越武装，越来越武装？这两个有一点不一样。应该是越来越武装，但我现在想要改过自新，那能不能让他不要那么快武装？那你这时候可能要用一个我们心理谘商的技巧，心理学的技巧。如果你希望对方改过自新的话，你要先讲出三个你在他心目当中你觉得他会对你不满的地方。你有没有觉得他有可能对你有什么不满？很多，讲不完，30个都可能。那你就先讲三个，就是讲给他听，是不是？对对对，你是不是觉得跟我妈妈吃饭，你会觉得有一点压力？像点出来。对，然后第二个，你是不是觉得好像我们两个在谈钱的时候，你常常会觉得我好像，比如说我太节俭了一点。分太清楚了。对，分太清楚了一点，或者是你又提到另外一个，比如说你会不会觉得是不是觉得我在生活当中有一些地方太严格了一点？那举出三个，他心里内心都觉得是，那你就跟他说，那真的很抱歉，我让你有这样的感觉，那我觉得我需要做一点调整。那何以要这样做呢？是因为你点出他三个不满，他就不用跟你讲了。先发制人。与其你捅我，不如我先捅我第三刀。对，你先跟自己讲出三个他不满的地方，那他就会觉得你从来都不会告诉我你哪里做不好，你今天居然会发现，良心发现。可是我这样子，我讲完三个，我还有27个，我老婆可以继续讲。投降输一半的道理。对。那你只要讲三个就好，好，不用讲到20、30个。对，不用讲30个，你就讲三个，然后你就真诚的跟他道歉一下。那他说。
还没有，不止。那你就说，你说说看，我还有哪些？也许我自己忽略喽、嗯。那你可以告诉我，那就让他抒发一下、嗯。那何以要这样呢？因为这样的做法出乎他意料之外。杀个措手不及，先让他觉得你今天是不是要来跟我觉得我哪里做不好、嗯、没有，我觉得你做得很好，是我做不好。那这个出乎他意料之外，比较可以逆转他对你的成见。因为有些时候啊，我自己觉得啦，夫妻之所以有时候沟通很难，就像你刚刚说的，已经不是第一次的，所以我刚刚有问你是第一次还是一连串，一连串你就说一连串、嗯、那一连串通常都会，我们在沟通跟做心理上有一个困难，就有成见了、嗯、他觉得你这个人就是怎么样，所以他对你有成见的状况下，我要先松动他这个成见。所以有时候我就做出一个他所想的，他觉得我一定不会这样做，而我就这样做了、嗯、那就可以松动他的成见，所以他就会对我的观感就会变得不一样。所以其实 我真心的跟大家说，夫妻諮商是非常需要懂心理学的，一定的、啊、一定的、啊嗯、因为你才会知道说，哎，他现在是什么状况。比如说像你刚刚就很清楚的告诉我，他现在防卫已经启动了，所以我协助你跟你分享的就是我要降低他的防卫、嗯、那用什么样的心理的方式可以降低他的防卫才有效。那夫妻諮商我觉得任何的沟通都一样啦，不管諮商还是沟通都一样、嗯、有两个字很重要，就是要有效。你如果觉得我这样说没有效就不要用了，我可以试试看、哦、先踹踹看、哦、对对对，如果说有效我们就可以看看说，哎，何以会有效，那我下次可以怎么样跟我的另一半沟通，我的伴侣沟通，那样才是一个有效的沟通，而不会让我们越沟通情绪越多，成见越大，对彼此的不满越高。先跟你说啊，二宝爸、嗯、因为对妈妈来说，刚生完小孩之后，妈妈会进入到一个他有一个天然的母性、uh-huh. 然后他会保护小孩，所以当他发现有任何人要说他小孩什么样，然后是要教诲他的小孩，或者是要指责他的时候，妈妈的那个、警报系统会开得特别特别的大。可能先要先帮助这个妈妈放松一点，因为她过度警戒了，所以她随时随地可能都在注意小孩的一举一动，有没有哪里受伤啊，有没有哪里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她有时候对你的反应也会过度的敏感，或是觉得你是不是要说我什么，或是你是不是有什么意见，难道你觉得我带小孩带得不好吗？所以遇到这样的妈妈，遇到大部分的妈妈了，也不能说只有你这位二宝爸的妈妈最主要要先同理他说，哦，妈妈带小孩好辛苦哦，妈妈对小孩好用心哦，妈妈每件事情都想得好周到，先看到他哪里是做得很好的。然后如果说你真的有什么想回应给这个妈妈的时候，那可能你就会跟他分享的说，哦，但是我有一个小小的回馈，你想听一下吗？但是我就是有点说，为什么那个状况当下你不怎么样啊？我知道你用了一个我们在做沟通的时候尽可能不要用的三个字，你用到了哪三个字呢？就是为什么。因为为什么这三个字就是有，哎，你为什么那个喂饭喂这样子，哎，你那个为什么这样做，为什么很容易会有责备的感觉、哦、就算你没有责备他的意图跟意涵，但是这三个字就会让别人听起来是被责备的感觉、oh. 所以当他感觉被责备，立刻就会开始武装说，哎，那时候你没有发现吗，那个天气那样子风那么大，我哪能控制啊，他马上就会开始解释防备，而忽略了你真正要跟他讲的。所以在沟通上面，我们可能尽可能不要用为什么这三个字，那时候风那么大，沙那么多，整个那个状况那么乱，那你还不能把那个小宝弄得就是让他安静下来，他还哭成那样子，那这样子我怎么开车，或我怎么做事，或我怎么弄这个，那他就会感觉他是被责备的。你关录音哦，我还没讲这段，你怎么知道我要讲？我那时候在车上就是这样，就是类似的、哦。真的吗？那我没有这么凶、因为我也不敢这么凶、跟妈妈沟通，我发现很多爸爸跟妈妈沟通的时候啦、常常会皱着眉头，像我觉得你可能会耶。我习惯性皱眉头，因为我看你的表情有一点严肃。对，对，可是我不是在凶，你知道吗？就是，可是你看起来有一点。对，然后我只要稍微认真，或是我没有办法放松，他们就会觉得我开始变凶，是不是？对啊、因为我发现啊，二宝爸、啊，你有一个部分啊，就是你的表情要再柔和一点。这个之前播新闻才有人讲过，就是抖内之后说为什么错别字，如果错别字，为什么错别字都不会笑？所以有时候你要提
提醒一下自己，因为在沟通的过程当中呢，包括你跟你小孩沟通也是，如果你表情太过严肃了，他们就会有一种警戒，他们就会觉得他是不是要骂我了，他是不是要说我哪里不对了，所以你过度认真，然后再加上你又用了为什么，那也许他的感觉就会跟你，其实我只是想跟你讲一个状态，或是只想跟你讨论现在这样我们怎么做比较好，可是他难免就会武装起来，所以也会跟你的表情有一点小小的关联。那另外也会跟你的声音有关啊，你的声音比较洪亮，对，所以我很多时候我明明不是要吼人，我明明没有要干嘛，甚至我觉得我声音也还好，但对方就觉得说你大声什么，我就觉得我没有啊，他就觉得你干嘛那么大声，对对对对，但我其实没有，你知道吗？其实像我在做諮商很常听到一种说法哦，就是伴侣之间他就说心理师他好凶哦，哦，就是说他做什么你觉得他很凶，因为我们都要具体化一下嘛，他就说他声音好大哦，好，声音好大跟好凶并不一定画上等号，对，可是对很多人来说声音很大跟好凶他就会画上等号，对了，那他还会问，那他的另一半可能就会觉得不以为然，他就说心理师你听听看我这声音有很凶吗？其实我也觉得有一点，对，所以跟轻声细语那还会跟你的表情有关，所以我常会开玩笑说了，你如果要看自己的那个表情或是肢体语言或是什么，你只要像你是二宝爸嘛，你去接近你的小孩，你的小孩如果看到你就哭了，那你可能就是表情会让他有一点觉得很严肃，会害怕的感觉，如果你去接触一个小孩他看到你就是很开心，那你就知道你很亲和，所以你可以做一个实验，但是你还可以实验别人的小孩，因为你的小孩可能已经适应你了，对啊，那别人的小孩就不一定，其实我是蛮有小孩缘，就我出去跟小孩子玩，常常我在游泳池或是在图书馆，我跟我女儿讲话或干嘛，是有别的小孩会靠过来，已经不知道 不下几次了，但我也在想可能是我瞬间转变的那种幅度太大哦。有些时候你想把衣服脱光，赤裸裸的跟你的另一半好好的沟通一些事情，但当你一开头讲那件事，好比老师有说到不要用教官式的开头讲为什么啊，你为什么不把衣服先收好，你为什么回家的时候不先整理好东西啊，你为什么，对方即便你口气很好，你为什么不这样子做呢，他都觉得你很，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呢，注意一下你的口气跟你用词的方式，其实有很多的小技巧都是藏在于你跟你另一半沟通时的小细节里头，但不论你学了多少技巧，最重要的就是你要自己去亲身体验一下，自己去尝试，自己去跟另一半沟通，才能知道说这样的方式适不适合自己，或者是怎么样协调出一个属于适合跟另一半沟通的技巧。如果你希望你跟你的另一半呢能够坦诚相见，赤裸裸的两人在床上可以赤裸裸的坦诚相见，好好的沟通一些事情时，应该先从柔化对方，并且逐步的来沟通会比较适合。好了，你认为哦，你跟你另一半聊到 A 小孩的教育理念，还是 B 金钱问题，或者是 C 婆媳问题，是最容易争吵的呢？我们在底下留言聊天，一起讨论一下。我是脫皮之後，我是賴正凱，我是二寶爸，我们下次见，拜拜。来，准备。主播就定位，我们准备进现场。好，收到。怎么口气味道这么重啊？啊，忘记我刚刚吃了韭菜锅贴，等等还要面对来宾，怎么办？啊，还好我有水神漱口水，水神漱口水及时救援，有效抑制异味。哇，刚刚的异味都消失了。导播，我准备好了。水神漱口水呢，成分单纯无添加，帮助口气清新，维持口腔健康，而且有国家品质标章的认证。在你刷牙的时候、漱口的时候，都可以有效辅助清洁你牙缝间的死角。怎么买呢？中天快点购平台就可以买得到哦，而且是全通路独家贩售。记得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I010，会有优惠哦。